两位美女呢来帮忙清茶叶。每次我讲美女的时候，周边五六个都回头了。下次我讲帅哥，会七八个都回头了啊。谁叫我？谁叫我？江老师，谁江老师叫我吗？看有没有帅哥在，是不是？好，要休息一下吗？学校规定的，不然其实这个灾难就直接丢掉就好了，整个弄完再收就好了。这是我们实验室等级的，那如果是正式的话，那个会更多，会更多。好，没关系，那个。等一下再擦吗？等一下再擦，我这边有抹布，我这边有实验室的抹布。